第三单元母音甲子音的练习。第11课原母音的练习。例词：乌啊、蚵仔、蚵仔、阿姨、鞋仔、大姑、妹妹、乌秋、鸡肉、鸡蛋、悠悠、烧烧、歪歪、枵枵、弯弯。第一句，乌仔枵枵，喙歪歪，偷食烧烧的蚵仔甲蚵仔。第二句，阿姨叫妹妹爱穿鞋仔。第三句，大姑面悠悠在祈祷。第四句，乌秋伫弯弯的街路飞来飞去。